婚长江。江是游子的行囊，装满湖湘的渔火与稻浪。湖是大地的脉搏，经过厚暖的羽翼与芦苇的序章。在这里，江是江南美好的思维，是没有实地的故人。在这里，以水为镜，真将人气出来。天下月亮是上苍眷顾的高于之地，是种子孕育的摇篮，无复落野稻香。在这里，江与湖不止于水，更在律动的风里。奇峰出云，先民以天乐之名敬仰，以嵌入碧波，石壕以银盘轻罗咏叹。竹上雨，星飞泪，柳一景，映照出爱情与侠义的无限思量。是一个珍藏的思情，是寻我心中的天堂，自由的是非，洒脱的是人，追逐的是我。你被誉为蓝墨水的上游，流淌出中华诗歌的千古绝唱。你是思念的河流，承载着家国的情怀。你带着唐风宋韵，穿越江南烟雨。举杯美丽的邂逅。还有几个版本？你立于天地之间，俯瞰800里烟波，绵延千载的文化，屈原的行吟，李白的金樽，杜甫的涕泪，范仲淹的墨痕，在盔顶飞檐下凝成先优后乐的基因，汇入中华民族的精神血脉。左宗棠抬棺出征，收复新疆；任弼时骆驼负重，为人民。听见记忆革命敌场千金来，何长工给予民众党一辈子长功。人民英雄征程逐梦海天，热血书写故乡，信仰丈量千秋。你的历史可追溯到20万年前，5000年文明有迹可循，3000年记忆触手可及。一砖一瓦，一溪一巷，藏着烟火熏染的乡愁和文化密码。
壮，掌握中原。几个时光，忽近岁月的长度。接下的音乐，滋养生命的温度。芥菜、辣条与小龙虾的鲜辣，在舌尖跳跃成歌。甜酒的馥郁，在唇齿间流转成诗。银针的舞韵，于茶盏中尽期成禅。天下岳阳，是文人笔底的星河，也是众生肩头的山河。一眼望千年，一梦到岳阳。有些情怀比大湖更大，有些精神比长江更长。且邀四海，共赴巴陵，见古今交融，见天地浩荡，遇见每一个自己，写下江湖的序章。大美江湖的画卷，天下岳阳的向往。